打开外观面板，选取图形，图形所具备的属性显示在外观面板中。复制描边，选取位于下面的描边属性，调整描边粗细和颜色。再次复制描边，并选取位于下面的描边属性，图形出现了多重描边的效果。同样，可以为描边设置其他的属性，如不透明度调整。